只有你，我说的心服口服。还有什么未了的心愿吗？罢兰朝政这些年，我也想过天子威仪，无憾。府上可有人需要我照顾？我还有一子，我会派人把他送回平城，护他躲过这一场祸。陛下出生前，先帝曾有过一个皇长子，不是皇后生的，3岁时夭折了。我为了追查此事，惹怒了高皇后，是刘渊替我求的情，护住了我。小的时候，我和刘渊的关系还挺不错的，所以才一起买的酒。是啊。那有和女人一起买过酒吗？啊？你到底想说什么啊？没事。这里的每一寸，你幼时都走过？算是吧。周生辰，梯子失礼了。没事，只是第一次听你叫周生辰，真的有点不习惯。你的家在西周，你以后的日子也在西周。你方才说过，王府有10个孤儿，1个徒儿，足够了。是啊，足够了。薛姑娘，广陵王在殿外求见姑娘。末将请他回去。就算是本王的寝殿，也是在宫里啊，怎么能拦着广陵王呢？请他进来吧。是。等等。我不舒服，怕他进来无法应对。这样还是请广陵王先回宫吧。末将明白。怎么了？我休息一会儿就好了。殿下，他这是……军师，换太医过来吧。殿下，你不是懂得如何号脉吗？本王许久没有看诊了，生疏了。哎，那让老臣来。还是换太医过来更加稳妥。殿下，你又不是不知道老臣的医术，我还……好，老臣这就去换太医啊。军师，还是你给我看吧。
我来吧。会感觉到胸口疼，偶尔会气闷，也会耳鸣，有点。没事，休息2日就好了。那我立刻休息，不见外科。随你。宫女说，太后想送那个尼姑去西周，一来给小南成王做人情，二来想要他生下一儿半女送回宫中抚养，可以当做人质。被我强留在这里，很难过吗？只是累了。我知道，是因为他在宫里，你才如此坐卧不安。从你来这儿，我就一直陪着你，不是吗？那也只是无奈之举吗？她是我的未婚妻，她生病，我担心，有什么不对吗？等她嫁过来，她就是你的嫂嫂，可不能对你的嫂嫂有如此大的敌意。他若对你好，我便没有敌意，这你尽管放心。殿下，公主，何事？崔府有人得了太后的令，马车直接从宫门口到了太后寝殿。可见谁从马车上下来？不少人都是崔府的。崔公若是见姑，姑去崔府便是，为何强撑着入宫呢？臣怕等不到啊。崔公来是为了太子妃的婚约？陛下现有了妃子，很快就会有子嗣，太后不会把太子位传给广陵王吧？老朽说的对吧？是啊，名不正言不顺了。果真成了废纸一张了。姑对不起太傅，可10亿的婚约就废了吧。老朽还想替崔氏再求一门亲事。哦，崔公看上了哪门贵女？尽管说。杏华公主，小儿苦守寿阳多年，战功不少，辱没不了公主。这宫里就剩她一位年纪正好的公主，这他家小儿崔氏与太后一族就算结了亲，对太后只有好处，
没有坏处。太后，好，姑一定成全这桩婚事，弥补皇室对崔氏多年的亏欠。谢太后。师爷，师爷，殿下请自重。我绝不会让辉夜作废。殿下是广陵王，深受圣宠，求一桩更好的婚事不是难事。既然辉夜已经作废，就不要再将心放在时宜身上。你住口！你这样当面喊他，置崔府和南陈王府于何地？殿下虽是皇族，但崔氏之女也不曾低你一分。王爷，三娘子，请息怒。殿下自幼爱慕崔姑娘，并不想也不会伤害姑娘的。此事唐突了，望皇叔恕罪。今日便出宫，和你娘一起回崔府住几日吧。你阿舅也多陪她几日。是。当日在大殿上，崔公就是搬出了舅舅和崔文姬的事情，劝说我收崔氏之女为徒，来化解两家的仇怨。若不是这样，我怎么能那么轻易地答应他呢？弟子不孝，让师父为难了。十一，我若知道你不想收我为徒，我绝对不会留在西周。你不留在西周，那你去哪儿？跟我过来。那位是崔氏仪。她是李氏七郎的女儿。是。又是高家欠下的一份血债。当初在太极殿上，我只是想着朝中关系盘根错节，不能跟任何世家有关系，所以那个时候，无论你是崔11也好，你是崔21、崔31，本王也不可能收啊。舍得下了？为老不尊。我大你不到10岁，哪里老了？可你是皇叔啊，辈分大。殿下，你在这等我一下，我跟他见面过后再回来找你。这么晚了，他找你做什么？
你这次来找本王，是有什么事啊？不知我可否与殿下单独说几句？此处没有外人，直接说就行。请殿下救我一命。太后这一次放我出尼姑庵，对我下了死令。他想让你做什么？让我做殿下的枕边人。如果这件事本王无法应你呢？哪怕入府，为奴为婢。本王的南城王府只有一个婢女，是11带过来的，其他的都是侍卫，而且本王也不需要婢女。太后憎恨高氏，她容忍我活着，只因为我和你有那段让人误解的过去。这一次你若不收容我，她认为我不再有用，断不会留我活下去。你先起来吧。本王这一次确实无法应你。虽然我无法娶你，但我可以带你走。本王有一位义兄，平前王，我可以假意带你出去，暗中送你到他那边庇护。可太后若发现我不在西周，恼羞成怒，让人来杀我，该怎么办？本王的这位义兄啊，是一位异姓藩王，受朝廷牵制少。平秦郡离中州最远，那边的百姓和士兵只认得他一个人。即便是朝中的刺客过去，没死在半路，也会是有去无回。好，我去。南城王军一会儿就启程了，你回去准备一下吧。不知崔家的小娘子，可愿出来一见？他的阿舅刚走，心情悲痛，已经睡下了。那我就在这儿说吧。高氏淮阳，为我族欠你父的血债，在此谢罪。本王替他受了，退下吧。我阿爹，他曾经是一位声名在外的世家公子，李氏七郎。昔日在世家公子中，因品行高洁而享声誉。他爱慕你娘，多次上门提亲，都遭崔氏先出身地婉拒了，最后甘愿入赘，进入崔府。我阿爹是如何入赘的？师父为何清楚？啊，是你拜师那天。师父怎么走了？他有事瞒着我吗？不会，或许殿下是不想让我当着他的面告诉你。
拜师那日，你娘对殿下说，你是因为阿爹的事才得了失语症，于是殿下便把李氏一族、崔氏一族还有你阿爹的事前前后后、仔仔细细的了解了一番。殿下对你这个徒弟啊，真是用了心了。军师，当年的高氏是怎样的家族啊？我知道，高氏是个避讳话题，军师要是为难。高氏呢，出过2代皇后，盛极一时，在朝中掌握着生杀大权，一度压过了刘氏皇族和崔氏。但是因缘果报，如今没什么人记得高氏了。朕答应你，凤阳王的封号，朕也给你。贫僧已是一个出家人。哎，凤阳王，你虽剃了度，却还有尘缘心。待你何时血仇得报，再来告诉朕，你想不想要这个封号？贫僧，天子之言，领旨即可，不可无逆。贫僧领旨。这便对了。皇叔何日启程？明日启程。那下次见是何时？最好此生不再相见。朕是有何地方让皇叔不满？臣回来，朝中必然是有大事发生，所以臣宁愿此生不再相见，于西周，东望中州，盼陛下成为一代圣君。朕羡慕皇叔，身边能有这一干能将。朕想问皇叔，要一个人。谁呀？请军师像昔日教导先帝一样，留在中州，辅佐朕。师父在想军师的事。军师对于我来说，如释如负。把他留在京师，我无法安心。军师回来了。臣来跟殿下道别。你想留下？是。陛下没有强求，你还有考虑的机会。臣知道，殿下是在担心我。昔日受先帝所托，追随殿下出宫，这一晃，你我已有了10数年的征战生涯。现在殿下完全都可以独当一面，有没有臣在，都一样。殿下，无论何时，你都是我的左膀右臂。若我身躯，不可伤，更不可断。有殿下这句话，老臣死都无憾了。大清的陛下尚且年少，身边又没人可用，所以老臣才决定留下辅佐他，就如同当初辅佐你一样。好，既然你决定了，那本王只好点头放任了。军师，
请牢记，西周永远等你回来。好，老臣也求殿下一件事，之后请殿下把老臣葬在西周。殿下，你和公主的婚宴在何时？3年后。父亲遗命，不必拘于校期，越快越好。太后也是这个意思。太后想在什么时候？在我回清河郡之前，她想让公主陪我回清河郡，为我阿爹守孝。就算不顾及孝期，我们如何办喜宴？太后旨意不办喜宴，送公主入府，即完婚。我2年内回去。看妹妹紧张的，生怕殿下不要她回去。我是在算时间，看看是否能亲自去接你。那个时候，我应该在六镇。国事要紧，我可以自己回去。国事家事都要紧。就算我不送，也有崔寿将军送，殿下安心。凤将军这是？末将参见凤阳王。凤将军多礼了。咱俩真有缘，名字里都有一个凤字。贫僧比不了凤将军，凤将军是巾帼英雄，我这凤字虚淡了。有些人真是命好，生来就要封王，到哪里都是王。有些人真是命好啊，生来要做小南陈王的徒弟，到哪儿都是南陈王府的人。你这么说还真是。你呢，是费尽心思进我们王军，我可是一开始就在的。所以，该贫僧羡慕凤将军才是。哎，师父不让人打扰。师姐，师父在里面，在，快进去吧。师父就是在等师妹。明日走后，师妹要许久之后才能见到师父了。凤阳王就不要占用今日了。多谢凤将军指点。十一，师父怎么知道是我？你师姐在外面守着，不会放外人进来的。哦。师父明日就要走了。对。这还是我拜师以后离开王府最久的一次。是啊。阿娘虽然定下了日子，但我许久没回家了，怕万一有什么事耽搁了，恐怕要更久之后才能回西周。无妨。我说了这么多，师父前后只回了4个字。你只要记住了，南陈王府一直都会在，我和你的师兄师姐们也一直都会在。对我们来说，你只是去就回。
我带你去一个地方吧。好。对了，师傅在这里烧过香吗？没烧过，我是将，走过鲜血白骨，不该去打扰佛祖的清净。可师傅守护过的人更多啊。没关系，从今往后，我替师傅和师兄师姐们烧香。走，我们去把你少年时的香补上。回来。你知道怎么去吗？这是哪个藩王入京啊？藩王？你怎晓得是藩王？看这气度，必是王侯。中州城中若有这等人，早传遍了，又怎么会没见过呢？那这藩王在外边等着，想必这王妃正在里面上香了吧？我替你把13岁之前的香烧完了，下次我们来再把之后的补上。一次不能烧太多，不然显得太偷懒了。好。天还大亮，我们要去哪儿？哎，我们要回去了吗？为何要来这儿？天快黑了，送你回府。你要走了吗？坐一下的时间还是有的。坐多久？如果三娘子不介意的话，可以留下来吃一顿晚饭。那快进去。啊。姑娘，你回来了。我带一个朋友回来吃个便饭。走吧。这酒是清河郡独有的，师傅尝尝。好喝吗？还不错。啊，这个叫鲨鱼块，用鲨鱼皮做的皮丝，也是清河郡独有的，布林海是见不到鲨鱼的。尝尝。怎么样？还不错。我明日去城门送你们。明日见。那我走了。你忘了一个时辰的月亮。我想大师姐了。殿下，广陵王，这么晚了，殿下怎么没回宫啊？还在生气？没有。那日得知婚约取消，心急之下当众让人难看，该和你道歉。早过去了，殿下无需放在心上。殿下若无事，
我先告退了。师爷，若我讨一处封地，不再执着太子位，远离中州，你会愿意跟我走吗？不愿。你还想做太子妃，做日后的皇后？从未想过。和太子妃之位无关，我从未想要入宫。既有重新选择的机会，为何殿下不选择自己想要的人？你如何知道你不是我想要的人？你又如何知道我不想娶你？广陵王自重。自婚时，我尚未出生，无法选择。过去的一切都是父辈的婚约，并非我本意，也实非我所愿。自今日起，还请殿下忘了崔氏之女。一个是没有事的王，一个是不得宠的妃子。这宫里，你我倒像。你来，想从本王这里得到什么？后位。我和陛下虽是兄弟，但也无法左右他恩宠哪个妃子啊。倘若换你做皇帝呢？我扶助你入太极殿，而你要给我后位。